你可以爱上贩夫走卒，你甚至可以爱上叛逆死囚，但你绝对不可以爱上一个不爱你的人。上天生你为女人，是要你受到呵护，受到宠爱，得到幸福，而不是自讨苦吃。我喜欢他很久很久了，你爱过我吗？我只要你一个人相信我，别人怎么想的我根本都不在乎。报仇是不是在你心里？连我也只是一枚棋子，我就像个笑话。你自始至终都没有信任过我。你不是相信我的吗，夜华？恍惚相见，你还是不相信我？我真心的爱你，我这辈子只想跟着你。我们根本不合适。这么些年都是我一厢情愿，你说过不伤我的，你骗我！为什么忘川的水都要骗我？我连个机会都没有。放心吧，不算数。什么鬼话都说不算数？是你把我亲手推给他，是你杀了爹爹。我身边的亲人一个一个因为你受到伤害，我后悔人生。为什么爱我的人都一个一个离开我？我真的不愿意嫁给燕洵了，我不嫁给你了。